艺人代言个数排行榜，蔡徐坤18个，王一博26个，榜首高达57个。8、蔡徐坤代言只属 93.81。 坤坤自从偶练出道之后，资源也是挺好的，如今更是凭借奔跑吧收获了更多粉丝，他的总商业代言个数达到了18个，各种各样的都有，还是挺厉害的。7、朱正廷代言只属 93.87。 他是一个外表帅气又有才华的选秀成员，可能也是因为这样，很多商品都找他代言，总商业代言个数达到了35个。4、易烊千玺代言指数 95.76， 作为 TFBOYS 的成员之一，人气高那是没话说的，他代言的产品粉丝都愿意去买，带货能力很强，总商业代言个数是36个。2、王一博代言指数 96.70， 虽然一博的代言个数是26个，但是代言指数却很高，那是因为他代言的东西也很受欢迎。1、刘涛代言指数 97.28， 涛姐的代言个数是真多，高达57个，现在还天天直播带货，看来是想进军商业领域了，演戏又在行，他我是真服了，你们呢？